天哪，伦纳德绝杀了！中场前2秒2+1准绝杀，苍天呐，大地呀，伦王太牛了！第4节19分加上2+1绝杀，这场比赛伦王是背靠背出战，带着脚踝扭伤、膝盖挫伤以及手指伤势坚持出战。那一句我会一直扛起球队，直到加兰复出的含金量还在提升。都说伦王和这支快船废了，但实际是新快船战斗力也并不弱，他们甚至打出了一种穷人版19猛龙的感觉。而伦纳德本赛季和近期太牛了，这赛季场均28分、6.4个篮板、3.7个助攻、2.1个抢断，最近8场比赛场均狂砍36.6分、7.7个篮板。2月9号对战狼队的比赛狂砍41分8板，创造了个人单赛季第4次40加的记录。伦王本赛季打法上还是有调整，尤其是哈登离开之后，现在的持球权重越来越大。本赛季他面框单打的频率加上持球挡拆的频率加上低位的频率，几乎快赶上自己最巅峰时期了。持球进攻每回合能拿1.04分是非常优秀的水平。本赛季伦纳德就是一流的挡拆发起人，这2季减重之后，他的身体变得更加轻盈，他自己也增加了更多的转换进攻的攻击。他个人的防守、他的抢断、他的造失误配上他的反击，基本就是自成一体，完美的印证了那句话：用防守也可以带动进攻。为了更多的加成，他也投了更多的3分球，尤其是单打3分球啊，包括挡拆之后直接出手的3分球啊。本赛季每100回合5.9次持球3分出手，生涯之最。有更多的3分出手，就能打出更多的产量，打出更多的暴击。伦王现在经常性靠个体的造失误、个体反击，加上个体的3分暴击，就能够打崩对面。明显是得分产量加上一波流能力在增强。而伦王的中距离开发能力依然是不俗，自如的运控能够推进到近框完成短2分出手，而长2分接锅球的命中率也高达 48.1%， 整体的中间区域中距离命中率接近50%。虽然增加了3分出手，但是中距离还是杀神模式，而且只靠中距离跳投就能够造到大量犯规。他本赛季个人的持球跳投有效命中率是生涯第2高。伦王在传控表现方面也是远强于前2个赛季，本赛季有更高的助攻率，有更低的失误率，而防守方面更不用说了，场均2.1次抢断。他本赛季护框还是非常积极，只要在场就能够降低对面篮下的攻框比重，而保护篮板一直是他的强项，后场篮板的影响力非常出色。本赛季他在场时，球队每100回合可以少丢 6.7 分，这在前锋里是非常不错的防守影响力水平了。只要他在场，对手的有效命中率会暴跌，失误率会暴涨，前场篮板率会减少，罚球率也会减少。这个赛季伦纳德是一个攻坚加单打加上持球策动加上反击乱战加上3分一波流再加上无球再加上防守的全面性的大魔王前锋。他攻克了以前得分产量不足的问题，他依旧能攻坚，他还找到了巅峰形态的防守影响力。再这么打下去啊，伦王真的是入选1阵都是有可能啊。伦王现在攻防的影响力数据非常漂亮啊，在本赛季出场时间大于200分钟的球员里，他的 EPM 值高居联盟第5，而另一项影响力数据 BPM 值也是联盟第5。就本赛季他个人的水平，说一句联盟前5级别不过分。哈登走了之后，伦纳德继续强势发挥。新快船虽然进攻不厉害，但防守真不错。这场比赛伦王绝杀火箭就是他们的缩影啊，真是有一种幻视穷人版19猛龙的感觉。你们可以点赞收藏，慢慢听我说。火箭整场比赛对伦纳德那都是极其严密的防守方式啊，全场夹击，多人围堵，找中锋挡拆，比如说和大洛挡拆被对手延误啊。这种情况下，伦纳德和中锋的挡拆每次都要被逼出球啊。找外线球员打挡拆的话，其实待遇也差不多，对面2个外线球员也会延误伦纳德。想要尝试1对1的单打，但是中路突破包括近框的出手完全被压缩空间，这几乎让伦纳德没有办法在自己的甜点位近框位置1对1出手。火箭队外线领防的伊森，包括阿门汤姆森、小贾巴里史密斯再加上杜兰特，这几乎是没有单防弱点。圣经也是防挡拆大量包夹伦纳德，也几乎是避免被点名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伦纳德像是困兽之斗啊，真的获得1次投篮机会都非常艰难。整个上半场他只出手了5记运动战的投篮，这个夹缝里求生存，他要不就是自己推反击，把速度推起来杀火箭一个措手不及，这样能获得一些投篮机会，要不就是顶着2个人3个人在紧逼贴防之下出手长距离的中远距离跳投。在背靠背的夜晚，在状态不炸的时候，这样的顶人的深陷重围的持球跳投效率肯定是不会太高。整个前3节伦纳德甚至没有命中1颗持球跳投，前3节只能靠攻框和罚球得分，因为他的节奏被火箭队的包夹完全打乱了，不在他持球跳投的节奏之内。但即便伦纳德前3节被疯狂包夹，得分产量也并不是特别高，但快船依然是能够跟火箭周旋，能够把这个局势给僵持住。这还是教练组根据伦纳德这名球员的特点以及现有的球员的特点，从而制定的非常好的比赛策略。还是那句话，围绕伦纳德建队还是要成为一支防守型球队。你看现在快船这首发阵容有一个不能防的吗？这是
正儿八经的5防阵容啊。当邓恩能够拿下16分，命中4记3分，送出6记助攻的时候，那他就是另一种版本的洛瑞了。当小琼斯3分很准又能防守的时候，这不就是弱化版的丹尼格林吗？大洛能护框，能单防，能3分，这不就是弱化版的小加吗？而克林斯作为4号位，这就是弱化版的西亚卡姆啊。你别看快船的球员能力没有那么强，但当他们状态好的时候，能够打成一个穷人版的19猛龙。这套阵容的进攻可能还有些问题，但只论防守的话确实很强。是赛季卡兹克的防守表现非常好，又能够凶猛的推反击，那就一定要立足防守，造更多的失误。尤其碰到没有什么好后卫的火箭队，那更要执行这样的策略了。火箭杜兰特身经挡拆，我必须得延误杜兰特，我必须要让杜兰特出球来造失误，我必须得收45度兵力直接电防真金，然后弱侧1防2兼顾，只要能够逼出杜兰特的出球，我就能够断传球。邓恩对杜兰特交出了史诗级的单防，快船整场比赛都在切杜兰特的运球，断杜兰特的传球，每一下身手都极具侵略性，都是奔着抢断去的。甚至大洛这样的老同志防杜兰特挡拆都是伸手抢断，这一看就是教练组重点强调过的。不光杜兰特身经只要接球的一瞬间就会被切球，尤其你们看第3节第4节下半场，伦纳德加邓恩那个上线覆盖能力、协防能力、抢断能力太夸张了，蔚为壮观，登峰造极。全场比赛火箭队疯狂21个失误，杜兰特一个人贡献8个失误，如此恐怖的对球施压造失误，加上夹击杜兰特的策略，再配合大洛镇守篮下一个人覆盖了身经的进攻，快船就有能力把火箭拖入到泥沼战。只要拖入到泥沼战，就进入了快船队赢球模式，防守加上伦纳德爆发的攻坚。客观说，其实在第3节快船队单节就赢了4分，所以第3节就出现了快船队逆转的苗头了。快船队一度落后到10多分，并不是只有伦纳德被夹击这一个原因，主要是上半场的衔接段他们控制谢波德加上卡佩拉的组合不够好。上半场马瑟林在衔接段的效果是不如谢波德他们，但到了第3节是加强了对于谢波德、卡佩拉的控制，所以第3节快船队撑住了局面，这也更好的帮助他们在第4节伦纳德的爆发。第4节10分10秒这一球，伦纳德找到机会，此前打中锋挡拆一直被夹击啊，这次又和邓恩打中外线球员之间的掩护配合，对面火箭小贾防守注意力没跟上啊，这也让伦纳德拿到了挡拆之后非常好的持球3分的空间啊，直接是一发入魂。9分半钟，伦纳德保护后场篮板之后直接前场推进了，推到前场面对双人的协防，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，直接一个上下步接一个左手终结命中，然后伦纳德和队友在防守端连续发力啊，以伦纳德为防守大核，持续打出恐怖的造失误。8分43秒，他的施压帮助队友抢断杜兰特，然后借队友的传球奔袭到前场，又是一个一条龙的快攻，这球终结使用了诡异的慢3步将申京斩于马下。这就是伦大将军啊！黄沙百战穿金甲，不破航天城终不还。8分16秒，伦纳德罚球线上方接球准备单打，与此同时，队友桑德斯加上马瑟林两翼齐飞跑无球，就是牵着对面的协防注意力啊，不让对手轻松的协防包夹伦纳德。没有协防和夹击之后，1对1，伊森确实搞不定伦纳德，伦纳德一个强突霸凌球啊，伊森只能犯规送伦纳德走上罚球线，2罚2中。再下一攻7分40秒，同样的战术，伦纳德弧顶1对1执行单打，桑德斯和马瑟林两翼齐飞牵扯对手的协防注意力，这球谢波德最后是过来协防准备夹击，但问题是伦纳德已经是启动了。No 呢，机器人麦克佐登都启动了，你这时候来协防有什么用啊？伦纳德是加速1穿2，起3步骑马射箭，用本赛季非常精准的抛投打进，10步杀一人，千里不留行。6分05秒，快船队只领先2分，伦纳德抱到前场板，摘下板之后迅速转身抄手，再次抛投得手。抛投现在就是伦纳德的招牌之一。当然火箭也不是吃素的，第4节中段靠着没有申京的五小阵容在攻防两端持续发力，一度是将比分是直接反超，但伦纳德依旧在攻防两端持续发力，完全是抗衡住了火箭队的反扑啊。4分03秒亲自领防杜兰特，造成杜兰特的挡拆出球失误。2分50秒再次断掉杜兰特被夹击之后的出球，抢断之后跟进到前场接邓恩的传球，一个空切，然后攻框造成对手犯规2罚，然后伦纳德2罚1中。2分37秒，快船队领先3分。2分15秒，火箭队发挥本场比赛最大优势前场板，然后2次进攻杜兰特命中3分扳平比分98平。2分15秒，接着下一攻伦纳德发动挡拆，申京又开始夹击了，可是这一次申京你犯规了。1分58秒，伦纳德2罚2中，帮助球队领先2分。最后2分钟双方也是持续焦灼，中场前7.2秒，火箭队落后1分，但是申京顺下之后造成犯规2次罚球，本来有反超的机会了，但可惜啊，咱申京啊罚球是没有瞄准镜的，投篮是不长眼的，白哥们语言也是不通的，最后是2罚1中，中场前7.2秒102平。龙指导也是叫了暂停，布置最后一攻让伦纳德单打。
伦纳德持球推进对抗急停，急停后接左手拉球接锁定转身，势如疾风快如闪电的转身之后立即调整自己的脚步，一个双脚腾空垫步之后的后仰跳投 ，bang bang bang bingo bingo bingo， 宇宙一投世纪一投准绝杀，时间停止了，宇宙安静了，安息吧，阿门，汤普森。伟大的伦纳德2+1，劲歌铁马，气吞万里如虎，你轮王还是你轮王，这就是单接19分准绝杀，攻防一体的恐怖的伦纳德，走一波3连，走一波转发，我们下期再会。